各位好，今天我要利用 Single Paradiddle 这套手法来进行一些鼓棒控制的练习。针对学习的各种不同的层次不同的阶段，我把它设定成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第三个阶段，不同的阶段要求的内容都有所不同。如果你是学习爵士鼓没多久，或者是你刚开始接触 Paradiddle， 今天的这个练习你可以从第一个阶段开始，这个是针对比较初阶的人来设计的。我们先介绍一下 Paradiddle， 在其他影片里面各位应该有看过，它的打击顺序是右左右右左右左左。现在我并没有特别的去设计用什么样子的鼓棒控制来敲击这些音，现在我们要加入一些练习一些要求，就是我希望每四个音的第一个音都是重音，其他的音是轻音，听起来会是这样子。但是把这个演奏的动作考虑进去，第一个动作通常我们会建议使用 downstroke。所谓的 downstroke 就是从高处挥下，打到你的打点板之后停在一个比较低的位置。如果再要求多一点，我会希望你考虑到 molar 这个动作，在我其他的影片教学影片里面有介绍到，各位可以去找来看看。先看一下 molar， 有 molar 的 downstroke。如果没有 molar 这个动作，没有这个拉起来甩的动作，那 downstroke 有可能是这样子，直接这样 down 就下去了 ，down。就下去了啊，所以我们要的 downstroke， 当然你速度很快的时候，你要这样打也不是不行，但我还是建议你尽量的把 molar 这个动作加进来。这个概念跟一部分我讲生前动作有一点关系，那这个在我的会员影片里面有介绍，如果有兴趣的人可以去找来看看。但是那个概念有一点深，如果你才学习爵士鼓没多久，我觉得暂时可以不要去理会那个观念没有关系，但是把 molar 这个动作加进来是非常建议的。好，来，第一个动作是 downstroke， 第二个动作是 tap， 就是轻轻的点。注意，我希望你在点下去的时候，鼓棒不要先有预先举起来这个动作，就直接放下去，从手腕这边放松，就掉下去了。而不是很多人在轻轻的点这个 tap 这个动作的时候，鼓棒会不由自主的往上举起来一点点，像一点点像这样子，我都不建议，只有一点点举起来，尽量都不要，希望是可以直接往下放，练习这个从手腕放松下去的这种感觉。好，这个是 tap， 再来是右手会有两个 tap， 注意，连续的两个 tap 的时候，有的人可能会有一个疑问，像刚刚左手一个 tap 之后，不是说不要举起来吗？然后就直接放下去。但是如果这样概念去想的话，连续两个 tap， 你会觉得打完就是更低的位置了。你要从更低的位置再放，好像会更难，就变成放又放，都是越放越低，越来越难控制。那再这么说明一下，你可以设定你的手腕的习惯，放下去之后打完它结束会回来一个你准备要点下一个动作的高度。你的手要去记忆这个动作，记忆这个角度，记忆这个高度，所以点完它就回来原本的高度了。这个概念跟打完等一下要进行下一个动作再举起来打概念是不一样的，因为你是从一个你想要放下去的高度在那边做好准备，而不是准备好要打之后才拉到你要的高度。这个时间上面的先后顺序是有点不一样的，希望各位可以去理解这一点。好，那我来进行一次分解动作 down tap tap tap， 左手也是一样 down tap tap tap。 这个练习非常的缓慢，对于初学的人来说有时候会觉得有一点沉不住气，我希望你可以投入更多的耐心在这个地方练习，这个练习会对你技巧的成长有非常大的帮助。好，现在我来试试看把这个动作连接起来，拍子可能不一定是顺的，但是打完一个动作就连接下一个动作。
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现在我要加入一些拍子上面的限制，就是希望这些声音听起来是规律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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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的人会把它设定成是16分音符的速度，看你拍子拍速的基础哦，你的 BPM 怎么样设定。有的人会把它喜欢用16分音符的角度来思考，有的人会想要用8分音符的感觉来思考。这两种方式都是可以的，没有特别的限制。它也不见得就是16分音符一定比8分音符来得快，快两倍，不一定，看你设定的拍子是怎么样的。如果你在速度120的时候演奏8分音符的速度，跟速度60的时候演奏16分音符的速度其实是一样快的，所以不要被这个8分音符或16分音符的这个概念给限制住了。那一开始我不建议你开着节拍器，只要尽量用你的知觉，以你能够感觉到的程度去控制这些声音是平均平稳进行就可以了，听起来会是这样子的。进行到这个练习的时候，你可能已经进入第二个阶段了。第二个阶段跟第一个阶段有一个差异，就是在于第一个阶段通常是执行完一个动作再去开始进行下一个动作，这是给初学者练习 的这种要求。但是在第二个阶段的练习的时候，为了声音可以连接的比较顺畅，我再重复一次刚刚做的，你会发现当我在做 Dido 的这个动作，也就是连续挥两下右手的时候，在进行两下右手的 tap 的同时，我的左手这个 molar 已经开始进行了。所以相较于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的有一个很大的显著的不同，就是你有一只手动作还在进行当中，下一只手的另外一只手的这个准备动作已经开始进行了。这种动作之间有开始有重叠的现象，这是第二个阶段会开始出现的。好，再看一次哦，右左右右，就是在这个右右的时候，我的左手已经上来了，但是什么时候上来，什么时候下去，这要取决于你的准备的这个时间以及你动作的幅度。标准就是目标就是你接下来左手重音下去的这个时间点，跟前面右手右手这两个右手的时间点是可以连接顺畅的。好，再一次，右左右右左。在练习的时候，我会建议你在这边不妨暂停一下，去听一下这个右左右右左连接起来是不是顺的五个音。当然反过来你也可以从左手开始练，左右左左右右左右右左，等一下再左，再一次哦，右左右右左，等一下再从左手开始，左右左左右。在这个练习的过程，另外要注意的就是你原本的这个 molar 加 downstroke 应该要有具备一定程度的熟悉度。如果还不够熟悉的话，你在敲击的时候有可能会因为另外一只手正在进行 dido， 你的这个 molar 的动作会有点跑掉，可能是整个上举挥动的轨迹跑掉，或者是整个敲击的幅度也变得不一样。我尽量是希望可以维持跟单一的一个打击的方式是一样的。那我们刚刚是暂时把它拆半暂停，好，现在把它连起来是这样。已经可以把它打好的话，我们就可以进入第三个阶段的练习。第三个阶段目标就是希望可以以更快的速度，更流畅的姿势来演奏 single paradiddle， 特别是在音乐进行的比较快，你还加上一些移位，你会希望你的动作不要打完之后在你的鼓上面发呆太久的时间，希望可以尽量的结束一个前面的打点之后，你的肢体就开始进行下一个动作的准备。所以注意看，在每组四连音的第二个点，我就要开始进行一个变化，所以原本的这个 down tap 这个 tap 的动作会改成 upstroke downUp， 为什么是 upstroke？ 因为右左右右之后，下一个左手的动作会是从高处挥下去的，所以
在第二个点，我希望是一个 upstroke。这个 up 的动作，除了它是结合了 tap 以及 molar 这个概念。如果你从单就一些一般很简单的 upstroke 的概念来说，就是从低处敲击完，回到比较高的位置，有的人会这样子打他的 up。那你会注意看到我这个动作，我几乎是用手腕的力气把鼓棒举起来。那我希望各位可以累积比较多的位能以及手臂挥动的能量，所以利用 molar 这个动作，把这个 up 把它打出来，所以结束的时候是一个比较高的位置。好，我们来试试看 down up tap tap。然后后半是 down up tap tap， 连起来是这样 down up tap tap down up tap tap。这个练习一开始会有点尴尬，因为我们为了要把它练得清楚，所以速度不会太快。那你这个 upstroke 打完之后，会在高处停很久。那这对于一开始还不是很熟悉的人来说，会有一点小小的困扰，因为这个 up 可能会在半途中就卡住，会像是这样，会 不太顺，所以你要去体会 down up tap tap， 不管你的右手的动作怎么进行，你的 upstroke 会有一个他自己的步调，拉到一个准备的位置，稍微快一点的速度是这样，反过来也是一样，再一次。把它两个动作前后两组动作前后组织起来是这样，好，最后有一个小小的要说明的，就是当速度变得比较快的时候，你的 upstroke 或者是说 downstroke， 你的这个整个 molar 鼓棒上举的幅度势必会变得比较小，因为它准备的整个动作会变得比较短。但是我希望你有完整的动作，所以只是幅度变得比较小，而不是动作没做完。我现在示范一次动作没做完的状况是这样子的，比方说 upstroke， 这样子就打到一半。我希望这个动作做完的感觉是一个随时准备要挥下去的，你的能量已经累积在这边，随时可以就可以下去的这样子的感觉。好，这个是我比较期望的这种打法，尽管它的幅度也许没有很大，但是你还是可以借助一部分的背力跟腕力，加上一点指力，这样下去的力量是比较够的。但如果你打起来是这样，有点不上不下，然后动作没有完成，有时候下去的动作可能不是那么好，好运作，你的运作的效率不是很高。好，那所以在练习的时候，先把动作慢一点点，然后去注意，当你另外一只手在运作的时候，你的比方说右手在 diddle。左手的这个动作流程还是要把它完成，但速度变快的时候，幅度会有点改变，但这个动作的概念还是要完成。好，我现在试试看，速度如果加快的话，会变成这样子。注意看到吗？这个 molar 跟等一下跟 up 的幅度都会变小。当然，速度慢的话，就可以把这个动作拉得大一点点。还有一点要建议的就是，当你能够用速度比较慢的情况来练习的时候，尽量的把你的 molar 跟 upstroke 的这个动作把它拉大一点点。你不妨用到比较多一点点的这些关节，比方说手腕之外，用到手肘，甚至用到一点点肩膀。那你在比较慢的速度，你就习惯用到比较大的肢体的时候，幅度也比较大，它会帮助你在快一点的速度的时候，能够保有一个比较足够的挥动的幅度。当然这也会牵扯到你的肌肉力量的准备是不是很足，所以有些鼓手会为了这个特别去做一些训练，那个就是后话了，我们以后有机会再做详细的说明，今天先介绍到这边。